好，我是秋红。既然刷到了我，就是缘分。动动你发财的小手指，给我点个赞，加个关注吧。那今天呢，天气有点冷，所以我穿的也有点多。然后呢，在我们家附近的一个集市，早集市新发现了一个大集啊。然后呢，过来看一看有没有合适的这个摊位，然后准备开始摆摊了。加油！今天的人还蛮多的，这是我在我们家附近发现的第一个正式叫做大集的。一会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标识啊，人家就叫大集。那在我身后呢，就是这个新濠大集的入口，所以接下来呢，我们就去这边附近的入口处找一个摊位吧。Let's go！ 大风呼呼的刮呀，真的太冷了今天。然后很多的这个就是摊位的摊主啊，都是早上凌晨5点多就过来站摊了，然后很冷，然后抢占一个好的位置，所以说真的还蛮辛苦的啊。就是摆摊的人真的是不容易，做这种小本生意的人很辛苦。所以自从我摆摊了以后呢，我也特别的这个就是体谅每一个这个辛勤奋斗的劳动者，真的是给他们点赞，很不容易，每个人都很不容易。然后我的摊位就选在了一个这个卖杂货的摊旁边和一个衣服旁边中间，因为那个市场管理人员给我找的，这边是需要这个摊位费的啊。我这个小摊是20块钱，然后就在这个小角落里，这不就得了吗？好的，又一个300度的，晕了吗？太大了，这个我给你拿小的，你拿太高的。好嘞，好，我帮你装一下。好，找40。好，你看一下啊。好，给你先拿好。10块钱。好嘞，谢谢你啊。好嘞，150多，下单再骂了再说吧。啊，虽然便宜。好嘞，你慢点啊。好。好嘞，谢谢哥。哎，好嘞，刚好了，姐啊。好，你扫码是吧？啊，你先把眼镜拿好。微信啊。好。哎，好嘞，谢谢姐啊。给您。哎，你戴的是嘛的？我的是平光镜。啊，买2个。啊，一个2个200的。100。啊，一共3个。来，赶紧把红票给我，别收走。啊，你数一下啊。有10块的不？好嘞。好了，您慢点啊。哎，有正好的，您给我一个呗。没找不了了。谢谢。好嘞，谢谢您。好嘞，谢谢。今天的风实在是太大了，冻死人了。刚刚把我的眼镜套都给吹飞了，我的眼镜都飞一地。妈呀，还好带了件外套，也不要什么形象了，保暖第一啊，真的都快被冻僵了。哎呀妈呀！所以说，其实人流还好吧，但是因为天气太冷的原因，还是挺影响的。很多人就是逛街逛不动了，逛着逛着要跑了，回家了。所以一会儿看一下今天的一个结果吧。真心的冷了，您这行，从手套里就掏出来了。天哪！好了，有10块。不远处呢，大概20分钟。哎，看人家了。哎呦，新钱，新10块。昨天发生了一件特别尴尬的事情，摆摊归来以后呢，拍了一个数钱的视频，结果呢，发现本来收了420块钱，我给加成520块钱了，白高兴了一场。有很多的网友给我留言评论说：“哎呀，天哪，红啊，你这是啥情况啊？钱都数不对了吗？”我在想，如果我的数学老师看到了以后，一定会不承认教过我的啊，那我也就承认了这么多年的一个秘密啊，我的数学看来真的是体育老师教的，太尴尬了。今天白天的风特别的大，然后吹得我整个头发乱飞啊，而且可能风力过猛，吹得我有点这个头晕脑胀的。回来了以后就觉得哎呦有点头疼晕晕的，就赶紧在床上补了一个小觉，然后现在鼻音呢都有点塞塞的。哎，我这个女汉子型的人物，这个还有点弱不禁风的样子，是不是？那今天呢，一定会认真的数钱，看一下我今天的收入，然后认真的算数，不会再加错了。那微信呢只有2笔，一共20块钱。然后我们看看现金，1、2、3、4、5、6、7、8、9、10、200、250、260、270、280。今天比较好数啊，一共300。那刚刚数了一下，一共是有300块钱。其实今天应该是卖了32副，一共是320块钱，因为交了20块钱的摊位费。今天的这个摊位呢是起步就是20块钱，然后在我对面有一个特别大的卖衣服的摊儿啊，它应该有我4倍那么大，但是也只收了他20块钱，所以我今天就有点不平衡啊。我这么一个小小的摊位，为什么收了我这么高？然后
后市场管理人员讲，它起步就是这么多，所以没有办法。而且今天我跟左右摆摊的邻居都有打听，就是问他们平时都是在哪里摆摊的。所以呢，我今天又得到了一点小小的内幕消息。明天呢，可能去那个河东那边的一个这个早市去看看，也是听到我旁边的人跟我去讲的。所以有的时候，其实我们与其去百度啊，去查市场，不如问我们周围的这些经常摆摊的人，他们的这个特别的精准的消息，而且都知道哪个市场会比较好啊，他们都是跑出来的经验。所以呢，这个也是我小小的一个选择场地的一个小经验分享给大家。既然你都看到了现在，就给春红点个赞，加个关注呗，爱你爱你爱你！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